今天找新家的是小黑，巨大一只的小黑。可能我穿的黑衣服，它这个体型不是很明显。这样看，这样看也不是很明显。这样看，啊，可以的。它全身就这个脸最黑，身上的毛发都有点微微泛灰。生气，给大家凶一个，生气，生气。它就是那种我会纠结要不要卖的小家伙。你看这么大一只，这个小性格，我都不怕。把它拿到哪，它就锁死在哪。你这个姿势有点帅呢。